有时候，生活就像是一场没有剧本的电影，突如其来的剧情变化，让你措手不及，甚至怀疑自己是否能够坚持下去。你是否也有过这样的时刻，觉得自己真的走到了绝路？如果没有，那真是幸运，愿你往后余生都能喜乐常伴。然而，如果你曾经经历过这样的时刻，那么你一定能体会到那种深深的无力感和绝望。在那些艰难的夜晚，你可能会感到整个世界都在对你施加压力，无法喘息，每一分每一秒都仿佛在拉长，黑暗无尽无边。然而，当你熬过这些时刻，再回头看时，你会发现自己变得更加坚强和成熟。正如有人所说，等你熬过去之后，你会对世界上的很多东西都失去恐惧。只有在深夜经历过痛哭的人，才能真正成熟起来。成年人的世界里，悲喜自度，冷暖自知。别人再大的庇护，也不如自己手中有一把伞。我认识一个朋友，他的故事充满了戏剧性。大学毕业那年，他的父母突然重病，弟弟妹妹还在上学，而他只是一个刚出校门的年轻人，没有任何积蓄，也没有社会关系网。生活的重担一下子全都压在了他的肩上。为了维持生计，他白天在办公室做着枯燥无味的文员工作，晚上去做兼职，甚至凌晨还要开车送外卖。他每天只睡3-4个小时，身体几乎到了极限，但他从未放弃。每当夜深人静，他一个人躲在被窝里默默流泪。他告诉我，那个时候他真的觉得天都要塌下来了，但他知道只要不死就得活下去。有一天，他在街头偶遇了一位卖艺的老人，老人用破旧的手风琴演奏出一首动人的曲子，吸引了不少路人驻足聆听。朋友站在那里听了一会儿，忽然就觉得心头一松。他开始和老人聊了起来，老人告诉他，生活就像这手风琴，有高音也有低音，但不论如何，只要继续拉下去，总能奏出美妙的乐章。这句话深深地触动了他。从那天起，他不再抱怨，而是默默承受，继续前行。那段时间的艰辛没有白费，他不仅挺了过来，还变得更加坚强和有担当。每当回忆起那段时光，他都感到无比的自豪。那些痛苦和挫折，最终成就了今天的他。人生中的很多坎，虽然看起来难以跨越，但只要你咬牙坚持，熬过去，回头再看，也不过如此。那些至暗时刻，虽然让人痛不欲生，但也正是这些时刻，让我们变得更加坚强。至暗时刻不仅带来了无尽的痛苦，也带来了巨大的成长。每一次的挣扎，每一次的泪水，都在无形中锻炼了我们的心智。那些曾经让我们痛不欲生的时刻，最终成为我们人生中最宝贵的财富。朋友的故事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白天的他在办公室里兢兢业业，晚上又变身为跑腿小哥，为了生活不断奔波。他的辛苦没人知道，他的委屈无人诉说，但他从不抱怨，咬牙坚持，终于迎来了柳暗花明的那一天。而我呢，曾经也以为自己走不出那段低谷期，工作不顺利，爱情破裂，生活像一团乱麻，每天都在混沌中度过，甚至怀疑自己是否还能重新振作。但就是在那样的绝望中，我学会了直面生活。每一次的失败都是对自己的磨练，每一次的痛哭都是对心灵的洗礼。渐渐的，我发现自己变得更加坚强，更加无所畏惧。生活的每一个细节都变得那么真实，那么值得珍惜。有一天，我在菜市场里买菜，看到一个小贩在摊位前忙碌。他的生活或许也很辛苦，但脸上依旧挂着笑容。这种平凡真实的人间烟火气，让我忽然感到了一种莫名的释然。原来生活就是这样简单而充满温情的。我开始写日记，记录下自己的心路历程，也记录下那些让我笑出声的小事。才发现，原来快乐是可以自己创造的。另一个让我印象深刻的故事，是关于一位年轻的音乐家。他从小梦想成为一名小提琴演奏家，
但现实总是那么残酷。在一次重大比赛中，他因紧张而失误，错失了成为职业演奏家的机会。这次失败让他一度陷入深深的自我怀疑和沮丧之中，他甚至考虑放弃音乐，寻找一份普通的工作。然而有一天，他在地铁站遇到了一位街头艺人，那位艺人用破旧的小提琴演奏出了一首优美的乐曲，吸引了许多路人驻足聆听。他被那种纯粹的音乐之美打动了，忽然间他明白了音乐的真正意义，不是为了名利，而是为了表达心灵深处的情感。受到启发后，他重新拾起了小提琴，开始在地铁站和街头演奏。尽管收入微薄，但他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满足和快乐。他的音乐打动了许多过路人的心，渐渐的，他在社交媒体上获得了越来越多的关注。几年后，他被邀请参加了一场国际音乐节，并在那里一举成名。他说，音乐是我灵魂的语言，无论身处何地，只要我还能演奏，就能找到自己的价值。这些故事告诉我们，人生中的至暗时刻虽然让人感到无比的痛苦和绝望，但也正是这些时刻，让我们找到了真正的自己。经历过至暗时刻的人，会更加懂得悲喜自度。所谓自度，就是自己给自己撑船，自己给自己点灯。别人帮不了你的时候，你得自己站起来，自己往前走。经历过低谷的人才会明白，没有什么是过不去的坎。只要你愿意坚持，愿意努力，生活总会给你希望。生活中总是充满了各种各样的挑战，每一次的挫折都是一次重生的机会，每一次的失败都是一次成长的契机。只要你不放弃，愿意坚持，生活总会有转机。那些让你痛不欲生的时刻，最终会成为你人生中最宝贵的财富。每一次的泪水，每一次的痛苦，都是你成长的见证。我们常说，成年人就是悲喜自度，冷暖自知。的确如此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人能够永远对你有求必应。所有的救赎，最终都是自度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苦难要经历。而正是在这些苦难中，我们才能真正成长，变得更加坚强。有一位年轻的摄影师，他一直梦想着有一天能举办自己的摄影展，但现实是，他毕业后只能做一些普通的商业摄影工作，收入勉强维持生活。每当他拍摄那些乏味的广告图片时，他心中的梦想之火就会暗淡一些。有一天，他在一个贫困山区进行拍摄，偶然拍到了一张当地孩子灿烂笑容的照片。这张照片让他深受触动，他决定把这些真实而感人的瞬间展示给更多的人。他开始自费到各个贫困地区拍摄，用镜头记录下那些被忽视的美好和坚韧。虽然过程艰辛，但他从未放弃。他的作品逐渐在网上引起了关注，许多人被照片中的真情实感打动。终于，有一个知名的画廊决定为他举办摄影展。他的作品不仅获得了极高的评价，还筹集到了大量的善款，用于帮助那些贫困地区的孩子们。通过这段经历，他明白了，梦想不只是一个目标，更是一个指引我们前行的方向。有时候，生活中的转折点来得很突然，一个偶然的瞬间，一句简单的话语，甚至是一张照片，都可能改变我们对生活的看法。当我们面对至暗时刻时，不妨停下来，看看身边那些平凡真实的美好。也许正是这些微小的细节，能给我们带来无尽的力量和希望。我也曾有过一段迷茫的时光，那时我的工作毫无起色，感情生活一团糟，每一天都像是在黑暗中摸索，找不到方向。就在我几乎放弃的时候，一次偶然的机会，我遇到了一位街头画家。他的画作充满了生机和希望，我被深深地吸引住了。我和他聊了很久，他告诉我，艺术的力量在于它能治愈人心，不论生活多么艰难，只要还有艺术，就有希望。这句话深深地触动了我。
我开始尝试用画笔记录下生活中的点滴美好，从一朵花的绽放到一只鸟的飞翔。渐渐的，我发现自己内心的阴霾逐渐消散，生活也变得不再那么沉重。我把这些画作分享在社交媒体上，没想到引起了许多人的共鸣。许多人留言说，他们也从我的画作中找到了希望和力量。这让我明白，有时候我们的微小努力也能为他人带来无尽的光明。人生中的至暗时刻，虽然让人感到无比的痛苦和绝望，但也正是这些时刻，让我们找到了真正的自己。经历过至暗时刻的人，会更加懂得悲喜自度。所谓自度，就是自己给自己撑船，自己给自己点灯。别人帮不了你的时候，你得自己站起来，自己往前走。经历过低谷的人才会明白，没有什么是过不去的坎。只要你愿意坚持，愿意努力，生活总会给你希望。生活总是充满了各种各样的挑战，每一次的挫折都是一次重生的机会，每一次的失败都是一次成长的契机。只要你不放弃，愿意坚持，生活总会有转机。那些让你痛不欲生的时刻，最终会成为你人生中最宝贵的财富。每一次的泪水，每一次的痛苦，都是你成长的见证。正如那位年轻的摄影师和街头画家的故事，他们都在困境中找到了自己的力量和希望。他们没有被挫折击倒，反而用自己的努力和坚持，创造了属于自己的奇迹。他们的经历告诉我们，生活中的每一个至暗时刻，都是一次自我发现的机会，每一次的痛苦，都是一次灵魂的洗礼。只要你愿意坚持，生活总会给你回报。我们常说，成年人就是悲喜自度，冷暖自知。的确如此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人能够永远对你有求必应。所有的救赎，最终都是自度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苦难要经历。而正是在这些苦难中，我们才能真正成长，变得更加坚强。没有人能够代替你去经历那些风雨，没有人能够替你感受那些痛苦，只有你自己才能在一次次的跌倒中站起来，在无数个泪水浸透的夜晚重新找回希望。正是在这些黑暗的时刻，我们学会了如何在孤独中坚守，如何在绝望中寻找光明。每一个经历过至暗时刻的人，都会变得更加坚定，更加从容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只有经历过风雨，才能见到彩虹。只有熬过那些无助和痛苦的日子，才能迎来属于自己的美好明天。这些经历教会了我们，无论面对多么巨大的挑战，只要不放弃希望，不停止努力，就一定能够走出困境。每一次的失败都是一次宝贵的经验，每一次的痛苦都是一次心灵的洗礼。只要心中还有梦想，就没有什么能够阻挡我们前行的步伐。生活中的每一个坎坷，都是我们成长路上的一部分。正是这些坎坷，成就了今天的我们。面对未来的日子，愿我们都能以坚韧的心态，迎接每一个新的挑战，以从容的姿态走好每一段旅程。因为我们知道，不论前路多么艰辛，我们都能够凭借自己的力量，度过每一个难关，迎来属于自己的曙光。感谢大家静心观看这段视频，希望你能从中获得平静和启发。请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更新了。请分享这个视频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让更多人一起加入我们的修心之旅。你的支持是我继续前行的动力，愿你每一天都充满宁静与喜悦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